如果你正在找寻一双平时上班也能轻松穿搭的登山鞋，那么你可以考虑一下 Salomon Ally GTX。Hello， 我是 Danny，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这项产品是2018年所罗门秋冬最新款的复合型登山健行鞋 Ally GTX。 其实我的第一双鞋子就是穿所罗门的 Ultra 系列，那它陪伴我去走印度的克什米尔七大湖，还有上个月我其实有去仪征火山的健行，还有目前我在台湾爬山的话，我都是穿着这双 Ultra 系列，不好意思，还有火山灰，对，所以我对所罗门其实有一种初恋的感觉，对，就是非常的熟悉。那上个月我参加了三貂岭的所罗门健行活动，第一次拿到这双鞋的时候，哇，怎么会这么轻？这个 Ally 系列真的很轻，所以。以下呢，就是我实际大概穿了三个星期的这个实走心得跟大家分享。那我大概分个四个主题：外观、保护性、功能性以及个人的建议。在外观的部分，今年的 Ally 系列的摆脱过往的经典大 logo 的设计，改走沉稳低调的风格，并且加入了跑鞋流线的外形。那在颜色的方面呢，它是走比较偏向轻松休闲的颜色。在男生的部分，它有两款，一款的是我这款是属于蓝色，那另外一款是黑色。女生的话，它只有出一个颜色，只有黑色而已。那在这个蓝色的部分，我们现在看下去可能是有一点偏深蓝色的颜色，但是你只要走到外面，大太阳一照的话，它就会呈现那种宝蓝色的效果。第三，在鞋舌的部分呢，它就是在这边有一个经典的所罗门的 logo 设计。总而言之，在外观的部分我其实还蛮满意的，因为它打破了我们旧有的观念，谁说登山鞋只有在登山的时候穿，我们平时的话穿它其实也非常好搭配的。就好比如说在我现在人在台北上班，那台北其实是非常容易下雨的地方，所以呢我平常只要遇到下雨的话，我就穿着它，因为它就防水嘛，然后它的颜色又很好搭配我们平时的服装，所以它很 OK 的。在功能性的部分，因为它是属于中筒的款式，所以它是为了一日交山健行所设计的。因为我们一日交山健行可能会带像比如这种的小型的背包，那它里面可能会放一些粮食或者是水，或者是我们一些外套。那你所承受的重量呢，不只只有你身上的重量，还有你装备的重量。走路的时候可能加上你的那些地形可能比较不平稳，那可能你就会导致脚可能会扭到，那它这个部分呢就可以中高筒的鞋子，它就可以去保护我们的脚踝，增加它的稳定度。第二个的部分就是它的这个金属鞋带扣，我觉得就是它蛮特别的地方。因为呢我们刚刚说的固定它的脚踝的时候，我们的那个金属鞋带扣要有一个很强硬的坚固性，不然它这个很容易断掉或者是坏掉的话，是其他塑胶的话，它支撑性不好，那可能这个就很容易坏掉。第三个，在重量的方面，它有轻量化的设计。以官方的数据，如果是以中筒的部分，中筒哦，UK 8.5 号它是380公克，那如果是以女生的话 ，UK 5.5 号的话是350公克。那我刚刚说为什么它有轻量化的设计，就是因为像它摆脱我们过往就是所罗门它是属于那种拼接缝纫的设计，就是它是有点像是我拿这双，不好意思啊，这双像它这个就属于那种拼接式的，然后就是缝纫上去。那这个拼接式的话呢，它这个设计就会增加它的重量。那它这个是属于那种 TPU 热胶膜的热压技术，所以它在表面的话，它是就是呈现那种几何的图形，然后呢也有可以达到它的外观的效果以及保护的效果。那你看哦，我们在这种就是比较旧型的话，像他们 Gore-Tex 的话的那个技术，它可能就会放这些小标，有没有？你看它连这双都没有，它就直接印上去，没了。这边它直接印上去，那在侧面的话也是有所罗门的标志，那里面内侧的话就是写 Ally， 对，所以它大致上就还蛮有质感的，对。
在保护性的部分，他们的大底就是使用 Countergrip 科技。Countergrip 它其实就是所罗门引以为傲的专利科技，它收集世界不同顶尖的运动选手的需求，已经设计出多种的齿纹设计，依据这些过去的经验呢，提供选手最佳的抓地力以及耐磨性。那它的大底的齿纹其实也蛮深的，官方数据是写 5mm。 我们可以看到在内侧的部分，因为受力的不同，增加了不同的齿纹的角度，可以让我们在健走时提供更好的牵引力。那么在脚尖的部分呢，它有 TPU 的热压胶膜设计，增加了我们脚趾的保护性。你看这样子压下去其实挺硬的，对，就是整个脚趾的部分它都有覆盖住。那在第三个部分，在它的脚跟的部分呢，它其实有一点点玄机在，它分别设计不同的材质，预防磨脚以及提升脚踝的稳定度。为什么呢？你看好像比如在后面的话，它其实我们这样子压下去其实比较软，对。那在这边的话，侧面的话是脚踝，那这边压下去的话就是比较硬。那它看它旁边这些这个材质其实很不一样，它这边其实是算有点算是布的材质，但是在侧面的话，这个就是有它的支撑性的在。那在鞋舌的部分呢，它是使用触感比较细致的绒布材质，那行走时可以更加的贴服舒适感。那在防水设计的部分就不用怀疑，就是 Gore-Tex， 对，它目前是登山装备中最可靠最普遍的科技，同时可以达到防水以及透气的效果。那么在鞋垫的部分呢，它就是使用 Ortholite 科技。那 Ortholite 它就是可以让你在行走时一整天都可以保持舒适、保持干爽的环境中，同时呢，它可以有效地抑制细菌以及异味。那最后个人的建议，我觉得因为它是要设计比较偏轻量化的那种跑鞋设计，所以呢，它在我认为它的那个中底，它的弹性比较没有这么的够，对，可是每个人感受度不同，所以就给你们做参考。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它的舒适度，我觉得是很够的，因为不像有些鞋子，你要去穿个一个月或者是至少半个月，要把它就是鞋子穿起来就是要符合你的脚，但是他们的鞋子我都是一穿就可以合脚的那种感受，所以它的舒适度我觉得是很 OK 的。第三个的话，我看了很多的人的心得，他们家的鞋子都是比较偏窄炫的，它不是像我们可能亚洲人他的脚都是比较宽炫的。那为什么我说他们很合脚？因为我就是短线，我是胶啊卡的，我就是很符合 fix 他们的那个鞋型。对，那这个部分也是供大家去做参考，但是最后还是带给大家一个观念，就是世界上没有最好的鞋，只有最适合你的鞋。所以我还是建议大家，买鞋的话，实际到店里面去实际试穿看看，走走看，实际看到它的颜色，看到它的材质，再去做选购。对，这是提供大家的一个建议方法。好啦，今天分享影片差不多这边。假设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点赞加分享。如果你对于这项产品 Outlite GTX 还有任何的疑问，欢迎在下面留言给我。那我们下次影片见。